来吃粑粑。妹儿的粑粑在哪里买的哇？闻起来多香！想啥子嘛？想抠个钻石贝壳给你。哎呀，我觉得妹儿的对我真的是太好了啊！汤姆哥哥，你在说啥子啊？嘿嘿，我没说啥子，我只是觉得那个粑粑有点硬，像吃了个石头一样。终于咽下去了，但是牙巴的广告钱了，嘿。嘿嘿，汤姆儿还当真吃了，来再整下它，该弄个沙子进去。狗子的汤姆儿还要喝咖啡，还加那么多白糖，来把白糖给它换成沙子，一样的可以吃。嘿嘿，哎呀，汤姆儿分量不够，再给你加一瓢。好了，差不多了，那个咖啡应该可以喝得了。呸！哎，那个整个弄沙子给我吃。汤姆儿，快点来喝水，下喉咙。好了，谢谢你了，来拿水给我喝。那是海水的嘛，好寒哦！哎呀，汤姆儿，你做啥子？分手！狗子的耗儿哟，你居然敢整我，害得我现在分手了，你看不见啷个收拾你？看招，串串砍脑壳！哎，耶，耗儿哟那个人呢？嘿，坐到地下去了，你有点跑得了，你跑得了马脑壳，决定3次要给你挖出来。那汤姆儿，你慢慢挖好，我给你埋了。嘿嘿，狗这个汤姆儿看起人高马大的，至少还没我高。耗儿哟，你是不是要嘲笑我？我嘲笑你了妹嘛，一把给你铲走。嘿嘿。哎，看我那下啷个来收拾汤姆儿，在那个地方给他画个美女。哎呀，开荤了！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我遭落水了！快点！妹儿不要慌，汤姆哥哥来帮你忙。哎，我要飞得更高啊！被水淹没，不知所措，脑壳都给我打起恁个大个包。耗儿哟，今天你看我啷个收拾你？给我站着，耗儿哟！哼，还想收拾我？看我又把你送到天沟头去！日出江花红胜火，打得汤姆儿喊楚楚。耗儿哟，去死吧！啊！哦，啥子了？我那个改变形状了哇！走！哦，汤姆儿又上天了。